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顶尖显卡维修，我是隔壁老王。接下来我们将和上海的这位朋友一起修他的这一张3070显卡。顾客怕我们看不清写的字特别大，3070不认卡，分散不转。那这种情况多数是电路问题极少数是核心。我们来看一下它到底是啥问题。好，我们先来测一下它的基础供电，12伏正常，3伏正常。这边烧断了，这边是无穷大，已经烧断了。好，那别的我们不用测了，它是烧卡了，我们直接把它拆开来继续检测。这张卡拆开之后，里面的灰尘还是比较大的，我们先来给它洗个澡，清洁一下。这样看起来就干净多了。好，这个电阻上边无穷大，下边会有值。好，我们把它的这个电阻给它换一下。这个我们看是不是把它秒杀了？我们再等它进一步降温。我们再来测一下，这边也恢复了。我们现在再来上电，看它还会不会烧。没有烧。我们来测一下它的核心供电。核心有电了，显存有电。好，它的供电齐了，那我们就把它秒杀了。那么这个卡，这个网友在直播间说是买家把它给弄坏的，他为什么会烧这个卡呢？我想起来是因为有些朋友他从这个稍微低端一点的卡换到高端一点的卡，他不会换电源，他没有同时把相同需要更换的地方升级，就容易导致它的电源功率不够。他要让它工作的话，就要不断的给它去加压或者加电流，就容易烧卡。再其次，第二个，这个卡的硅脂已经干透了。那么核心的硅脂如果干了的话，它除了会烧核心，也会引起其他地方的烧因为它工作不稳定。那接下来我们给它换硅脂。好，现在我们把它完整的装起来了，我们上机再来测试。好，现在这张卡修完之后正常点亮并且每次都能点亮。驱动已经打上，显示设备运转正常。这边 GPUZ 信息全，显示 RTX 3070 8纳米的工艺，8G DDR6 三星的显存。现在我们跑的是鲁大师显卡性能测试。感谢你说你要走的关注。现在这张卡鲁大师测试完毕，正常，跑分是555000。感谢吴中雷的点赞，感谢。好，这个上海老板发过来的这张3070不认卡，分散不会转，烧卡的这张卡我们秒杀了。甜甜圈显卡压力测试稳定，分散转数目前32%，温度稳定在56度，节温稳定在67度。好，那这张卡我们就修好了，希望这期视频对大家有用有帮助，也希望大家能点关注、赞、收藏。如果有其他疑问或者修卡需求，可以留言或者私信，看到之后我一定会回复的，感谢大家。